头儿。天哪！哇，来一个大虾尾！哇，天哪，这么多肉！快快快，爷爷咬一口！还贼能大的，好好吃，好吃。要生气爷爷，火，慢点别噎着，没空要生气了，给我爷爷有生气呗！再来一口。今天爷爷来我家做客，非问我龙虾啥味儿，我一生气，给他准备了两只30多斤的，锯个大鸡排。哇，手速越快，是不是双击越多？啊，天哪！爷爷给我要个双击。好，我肯定是双击的。我爷爷第一次上镜，有点害羞啊！天哪！双击！大虾王，我爷爷只吃1斤开外的。这个带钩，哇天哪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有点烫，咬一口，鲜不鲜？好吃吧？好吃。这个带回家给奶奶，有虾线可以去一下。吃完给我要个双击，爷爷。没空说。今天我们来打个赌好不好？4个八爪鱼如果都有墨，请您给我个双击；只要有1个没墨，我就1个双击也不要，行不行？给了我也给你还回去。有墨，有墨，有墨，准备好你的双击。哇，鲍鱼我只吃5斤一个的，低于5斤的我都不吃。哇，喜欢吃辣的老铁，给鲍鱼来个双击。哇，今天给咱家老铁科普一下，海参最有营养的地方在哪里？有没有老铁知道？就是它中间白白的筋络，这个叫参筋。学会的老铁给小妮来个双击。这样吃稍微有点腥。来个超级正点的海螺，好久没吃这么肥的海螺了，老铁，看看，哇哇哇哇，肥不肥？有没有食欲？忘了戴手套了。哇，发现一个寄居蟹，老铁，一定要给我个双击，太幸运了。这是它的食物，这个是肝，挤掉。小时候吃过棒棒糖的老铁，给我个双击。我就不信你没吃过，不要吝啬你的双击了。这个棒棒糖一点都不甜，不会长虫牙。来一个，再来。生香米螺一定要吃爆辣的，要不然老铁不给双击。其实关键这样腥，是我吃不进去，必须得加辣呀。哇，有点干，有点干。最近猪肉太贵了，好想吃猪肉，求了我老公半天才给我买了一大块。海鲜味的，猜猜这是啥？看谁能猜对。我姐妹花，如果有墨，请您赏我个双击，谢谢。1个双击，2个双击，就看这个了。3个双击，谢谢老铁。躺着玩手机的给个双击，站着玩手机的给个关注。除了躺着都是站着。
太强了。5斤一个的大章鱼，看看它的章鱼花好不好看？淋点秘制的辣椒油，听说吃辣才会有商机，真的吗？它的腿好粗，就跟你的腿一样。